你们把你们的所编的那个故事呢，用心智绘图把它编出来。什么故事？就是编一个故事，随便你编。上次你有编过了啊，哈。那我你可以自己制造一个故事，制造一个故事呢，你在你编的过程，你就编这是一个怎样的故事，你先用这去想它的内容。可是老师不要求你们把内容用写的写出来。老师要怎么做呢？用画的，我要送王老师60分。不是用画的。跟老师讲。对，不错，很聪明。用讲。用讲的，你把你的心智绘图，你的故事的大纲画出来，这是你的计划，对不对？故事计划，故事架构计划在这边呢，你就用讲的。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。这还听不懂，白话文呢？就是这个故事，你编这样的一个故事，你就用讲的，不用写作文了。写作文是不是？写故事是不是你一字一字、一句一句写下来，要写好多字，对不对？你就直接用这个故事，看着它好像是个演讲稿，你就开始呢，哎，这是一个怎样的故事？然后呢，刚开始是什么什么什么，再来又什么什么什么，谁跟怎样怎样，这用讲的，你就不用写了，好不好？可是这礼拜六的时候再讲。不是，等一下就要讲，我们最后结束就要讲，所以在我们课堂结束之前，你就把故事编出来。好。我再快速的复习一下观念。这个故事，这是不是主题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主题，好，主题你的题目就定在这里了，好，就定在这里了，来，好，定在这里了，这是主题的，好，来 topic 来，再来呢，你一定要赶快立刻设定什么？因为你一定要定题目嘛，好，是不是？好，把题目定下来之后呢？题目定下来，你就立刻可以怎样呢？赶快把你的什么呢？里面的主角、重要人物赶快设定下来。因为一个故事，你不赶快设定下来，你没办法编起来，是不是？好，当然有人会说，我可以透过什么呢？时空背景。这些都是要讲的。哦，对，这个都讲过了。可是你说再不会，真的很离谱的哦。来，时空背景，赶快。一个故事一定是要这样。当然有人会跟我讲说，老师，我先想不到题目，可是我有几个模拟的主角，好像可以先写出来什么人物什么人物，还是先写时空背景？如果这样可不可以？请问可不可以？觉得可以的举手。好，不放下，觉得不可以的举手。可以，加一，可以，好不好？哈。可以这样编，好不好？这就是一种弹性哈。好，继续喽。主角定出来，它是一样的什么特性？哦，什么性质？也就是谁跟谁有什么怎样的关系，都可以赶快先构思。好，这就是你的一个架构，一个笔记。再来呢，故事你要开头了，你要怎么起头，怎么开头，这是很重要的。这边是不是就有一个开头，对不对？哦，你的故事的开头了。好，故事的开头你简单写，可以提醒你就够了，是不是？不用写一堆，只要写出2、3个字、4、5个字，不用把故事真的写出来，然后你照念，不用，你只要写出几个字，到时候你懂得把它讲出好几句话就够了。有没有问题？都没有问题啊，你是有问题 ？OK， 好，没有问题。老师，这些都是要念的。什么？不行。别的地方编的吗？啊？别的地方编，然后我没有看过，是不是？可以。好。来。可是用讲的就不用写。当然讲就不用写啊。如果讲不好，我们就用写的；还是不想讲，我们就用写的。来。可是，那可不可以，就是想看过的书呢，可不可以订单题目，然后也不一样？可以。你可以模仿一个故事，模仿一个故事，这在电视节目也常有的、啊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什么《终极三国志》哦，类似嘛，他演的。娘家哦。对，女老师娘家好，来，好，开头你简单定一个开头，为什么呢？其实为什么我们定开头，你们知道吗？其实我们讲故事要一个开头，我要怎么，就像我要跨出第一步，怎么跨出去是很重要的。只要你第一步跨出去，你走第2步会不会很顺？第3步会不会很顺？会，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准备，就好像你要上台演讲，
你要上台，你要表演歌唱，你是不是一定要怎样？我第一句怎么唱出来？我第一句话怎么讲？对不对？第一句如果你的节拍下错了，或你讲的不好，你是不是就会整个乱掉？举个例子，比如我上台我要讲一个故事，对不对？啊，要唱一首歌好，好，预备，我要唱《玫瑰花》，就唱。好一个美丽的玫瑰花，哎，就错了，我 key 找错了，我第一步踏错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想好你的开头。好，老师讲过了。好，来你的故事的情节，来我们叫做情节。我们之前讲什么呢？过程。哎，很好，重要过程，对不对？你的情节有过程一，这是事件一，这是呢事件二，发生了什么事？事件三，过程。好，三，这样，是不是？当然最后你设定了什么呢？结尾，你的故事要结尾了。好，故事要结尾。好，一定要结尾嘛，你故事不能讲到一半，对不对？就无声无息了。好，当然你的架构你可以这样写，你也可以不要这么写。上次我们是不是有2次的哆啦 A 梦的影片？对啊。有一个是什么呢？诚实交代，一个是什么呢？对，用制作广告。老师有没有叫你们用这个架构来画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如果上次那个小叮当那个哆啦 A 梦那个影片，如果用这个来画好不好？好。当然不好啊！我已经跟你讲过不好啊，因为它那个影片的架构是不一样的啊。可是呢，对，稻草风。可是这个的架构是我们说故事的架构，老师再提醒你们一遍哦，就是你要写故事的架构。可是你如果不是按照这个架构自己在增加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哦，你自己在，这是一个基本架构，你可以自己再添加哦，没有说不行，懂吗？新智慧组没有说一定要这样哦，知不知道？来，现在请你开始。